观众朋友，早早欢迎收看12月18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陈雅纯。新闻头起先来关心天气，寒流报道会一直寒到拜一。除了台东、平湖、全台20个县市拢发布低温特报。今仔早起上低温出现伫咧新北嘅石门，敢若6度7，玉山昨暗冒落3仔米雪。根据统计，昨日甲昨国内至少有121个人心脏停气送急救，无排除是天气上冷引起的，所以请观众朋友一定要注意室内室外温差，穿好些。寒流来，各地温度敢若自流拢共款，规拢共来。在这下6:50，玉山气象站出现2变落雨搁落幼冰的情形，不过只敢若15分钟就变做敢若落雨尔，看起来真冷。因为天气冷，真侪人走去浸温泉，看起来真舒适。我都冷热交替，这样子对身体真的很好，不会感冒。泡起来很舒服啊，对健康很有帮助。天气冷，大家要去浸温泉，所以有交通管制。这么若想要自永利大道去里草山，就要有通行证。若自管制店要开车去看摄所在，车链也该挂铁链。入冬了，第一波寒流也个方面最近来，北部地区可能会落大雨。气象局伫咧18透早对20个县市发低温特报，尤其伫咧湘北、贵人、桃园、新竹县甲宜兰县，有可能会降到6度以下。新竹市、苗栗县、台中市、彰化县、花莲县、金门县，也有可能继续10度，或者是降到10度以下温度。清晨其实北台湾、大台北这一带一些近山区的地方，可能就会有一些这种6度左右的低温。那再来呢，就是如果辐射冷却比较明显一些的话呢，在19号的清晨的这一段，整个6度以下气温的范围会稍微扩大，大范围的平原区可能会有一些辐射冷却的作用。那当然是不排除有就是可能在5度上下左右的这个气温。气象局讲，伫咧水汽还阁正饱的时阵，中部3000公尺以上，或者是北台湾2000公尺以上的悬山，较有可能会落雪。一若自2月开始，还阁有一波较大的冷空气会来，温度可能会降到10度、11度左右。医生就讲，温度向降来，会增加急性脑血管中风，还阁有心脏病引起的风险。除了爱注意保持身体温暖以外，若是有三悬、大哭或者是心血管疾病的患者，就要做好血压监测，还有饮食的控制，注意家己的健康。记者综合报道。宜兰的太平山早起是寒到零下5度，有不少游客拢走去山顶，但要看雪。为着要维护游客安全，昨过道了后，敢若开放部分道路通行，入园的车辆嘛限制伫咧1000台左右。另外，台东的南环公路嘛出现真侪要看雪的民众，当地警方嘛加强维护交通，预防发生事故。寒流来，宜兰太平山顶有落雨四级足，不少民众上山足雪，也有大学生穿校服服，爬山顶等雪，买回毕业，留下美的形象。这里拍学士照这样子，对，哎，怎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想法？想说会下雪，想说会下雪，当然是说，如果可以碰到的话，我们就上来赏赏雪；啊，没有的话，我们就直接上来，就是看一看风景这样。太平山一天就拥立2800名游客甲400台车，为了维护游客安全、甲游客品质，中昼12点了后，山区道路只开放到旧集潮温泉区，佮实施心灵游乐区入园。车辆动态总量管制措施，当入园车辆达到1000台时，无佮提供车辆入园，有车离开才会放行。另外，毋是带上游客，按是8点之前爱离开。大概是不是在11点左右之后到明天凌晨这段时间，会不会有降下冬季的第一场雪这样的机会？希望游客在8点以前都可以离园，非住宿客的部分。太平山心灵游乐区也呼吁，落雪期间开园进前，工作人员会伫天拄光的时阵，先进行道路巡检、结冰、积雪状况，佮同步进行道路破冰作业，会机动调整开园时间。游客想要上山，随时要注意相关公告资讯。镜头来个台东第23南华公路也将伫休息人潮。为因应台2实现冬季下雪时游客激增，为维护交通秩序，
特别加强勤务，以防止事故发生。因应详细人潮增加，为何假期交通特殊，警方伫南怀公路强化交通勤务，以防止交通事故发生，也呼吁山顶民众适宜慢行，搁查看第三公务单工具，了解道路状况，以确保行车安全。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阁有啥物大代志？带大家做伙来读早报，先来看联合报。根据教育部111学年度招生名额的分配表，因为学生囡仔减少，有私立大学甲招生的名额拢安排予较出色的学院学系。专家评估部分私校的规模，可能会退转去30当前，敢若一项主要专门课的状况。再来是自由时报。交通部修正交通的票地票线，要甲加气站、充电站的票地换新，另外增加电动车换电站，也阁有慢车道嘛要规划奥多摆甲铁马标示，较好判断是慢车道也是路边。这寡新的票地会为明年7月初1开始实施。落尾是中国时报，全台唯一的铁路维修观光机场——潮州铁路园区拜六开幕。除了有正罕见的50支大物车，也阁有14台历史车辆文物，也可会当近距离看到维修火车器具的状况。再来看新竹市长当选人高虹安涉嫌诈领助理费，伫16是以60万交保。不过，南北拢在质疑高虹安是选后去互人算总效。台北市长郭文哲嘛认为讲，规件代志所说的动作遮大是真奇怪。不过，行政院长苏贞昌是表示，司法毋是任何人会当控制的。李夏仁出没几天，台北市长郭文哲行程游玩真晚，讲到自家民众党的新竹市长当选人高虹安涉入诈领助理费的相关案件交保，郭文哲也真关心。用蛋就可以把资料一直送，就沿路在看。也许民进党要想想看哦，他为什么在北台湾会选到全军覆没？一个很大理由就是打过头了，违反比例原则，打到老百姓在想说啊，这是在干什么？所以我觉得这样的哦，我觉得到现在为止都动作太大了。郭文哲讲，规个代志到目前为止动作伤大，也爱民进党想看卖啊。为安怎伫9合一大选把台湾全部去了了？新竹市长当选人高虹安涉嫌诈领助理费案，北检下令60万交保候团，对检调大动作所属，人也认为是算后效。再来下昼，也有人发现北检是互不明人士挂民进党旗，继续引起讨论。这几年因诈领助理费被判刑的民代公职人员，各党各派都有，涉及法律的部分，我们都尊重司法，这不是任何人可以控制司法的，我们都希望大家尊重。北检强调，侦办高虹安等人涉嫌诈领助理费案，拢依照既定步调进行，无受任何外力介入，也甲当事人的政党无关系。另外，民众擅自弄伫顶楼去挂旗啊，敢是涉及法律责任，也会当作查处，依相关规定办理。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鸿海集团雄雄宣布要将因伫咧中国投资的紫光集团所有的股份卖掉，这是引起外界的质疑，讲是受到国安政治的牵连。有专家就分析，即马美国的晶片禁令直直扩大，投资中国紫光的歹处已经比好处更较大，所以才会做这款决定。新的紫光经过调整之后，它的获利能力是不错，投资的关系建立起一些这个更好的这个合作关系，这也是我们说不定可以获得的好处啦。今年8月，鸿海集团董事长刘永辉才伫发说会头一摆回应中国紫光投资案解释投资动机，也毋过无到半年时间，再来鸿海无附件公告处分大陆投资紫光持股，引起外界的有可能甲国安政治因素有关系。对于这个企业的国安的这个标准越定越高的时候，当鸿海要去做这种投资，不但国内有疑虑，可能会触犯到国内的相关规定，当然就会对像紫光这样的公司
实将来投资的前景堪虑。鸿海对外公告解释，旗下工业互联完全依全投资方式，取得中国大陆现币基金的99.99%持股。高经过广州成发公司感谢投资中国职工集团，最后由鸿海集团内部投资规划调整，促成中国职工集团的持股。这个举动引起外界积极感谢鸿海的推动去中化。鸿海在做出紫光的购买跟出售这个，事前我并不知道，你们告诉我才听说的啊。那我在想，我只能猜测，也许跟刚才讲的这个地缘政治跟产业的布局变迁都有一些关系。直接把它归纳成去中，我想有一点勉强。何小董事长董祖贤表示，未讲鸿海去中化有淡薄变强，加上最近中国有欠努力经营，加薪资成本提悬状况，各企业会考量成本因素有所移动。记者综合报道。立法院三读通过，为明年7月1日开始，新的公告人员退休金会为即马100%由政府给付，改做由政府甲公告人员共同出薪水15%金额做退休金。其中这金额的6%是由政府出的，另外3%是爱为公告人员家己的薪水来拨。希望透过制度改革，解决公告退休金的破产危机。公教人员保险法增订第6条之1条文，并将第8条、第16条、第21条、第27条及第51条条文修正通过。立法院三读通过，公务人员个人账户制退休自欠付税法，确定对现行的确定给付制改做确定提拨制，预计2023年7月来实施。这样子对我来说的话，动力会减少了，因为它毕竟它制度跟之前的有差异。花很多时间读书，就是想要说有多一点福利，收入比较稳定一点。退休薪制比较裸退薪制，建立个人退休金的账户，不过再参加退休基金，家己退休金家己欠，适用的对象是明年7月1日了后初任的公务人员，第任职期间强制提拨费率是15%，其中由政府负担65%，公务人员负担35%，公务员也使自愿增加提缴金额到个人的账户，每个月上最是5.25%。也不过薪制实施了后，虽然无破产的危机，也不过退休金恐惊会减少。那确定提拨它的一个优点就是不会有后续的一个财务负担，但是它的缺点就是对个人的保障它是不确定的。希望说在有更多的一个保障，增额的一个提拨或者是一些年金的保险的部分，可能要特别注意。通过了以后，很多相对应的执法，包含就是如何提升新进公务员的其他员工福利计划，如何强化它的财务安全性，这都是相关的执法要去建构以及执行的。教育部表示，公务员退休的薪制实施了后，会委托公务员退休附属基金管理机关设计投资的组合，另外用自主投资平台再配合的做法来弥补，让个人的账户增加利息，加最高职员退休给付的基础。记者综合报道。明年过年会当休假10日，搁再加上国境解封，有真侪民众拢咧规划要趁这个时阵出国佚佗。旅行业者表示，明年过年时的出国旅游团已经卖超过9成，其中上侪人去问的就是日本甲韩国的行程。不过嘛，因为燃料当咧贵，也佮有当地饭店拄好是大贵，所以计数是贵卖3-4成。上次听专员的解说介绍，要来了解上新的促销介绍。东贵旅店第一天游玩轻，不少人要来抢好康。很久没出国，想去日本玩。之前我们有去北海道，最便宜5天有到25000了。啊，现在他如果再减个5000，差也是一点点。因为每年春节假期有10天，加上国境解封，不少人开始规划要出国旅游。旅行业者表示，每年1月春节期间的出国团数差不多卖9成左右，日韩的新闻度依然是上悬，其中日本团起价50%上多。燃料费啦，然后税金啊等等也都是往上增加的。饭店的部分的费用，如果是卡到当地的旺季的话，价钱也是偏高的。只是在疫情解封之下，各行各业慢慢的复苏，观光业也是面临欠人，包含饭店、游览车甲旅行业拢找无人，民宿业者拢渴望因饮食期间。在引进移工的时候，你要考虑到一个问题：如果过去的我们的内需服务业很容易受到这种很大的一个季节性的波动，等到你就是没有需要那么多人力的时候，这些移工怎么办？他不像本国劳工，这移工他来就是打算来那边工作3年的。
不过，学者提醒，引进移工员工是排替少年人甲妇女制度就业的机会，恐惊无法度改善计薪的困境。政府应该建议配套介入辅导协助，亲像退房甲大周期的时间，延库价利占峰，会慢慢改善人力需求落差伤过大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让民众认捌地方遗址的保存甲知识，家己破组的文书工作者最近邀请遗址监管单位向民众分享嘉义县目前遗址考古的状况。除了小解考古的工作内容，嘛互上课的民众了解地方过去的历史。考古团队的人向民众说明嘉义县目前已经发现的遗址甲即卖的状况。嘉义县关爱故乡公共服务协会昨日暗伫埔子举办考古分享的活动，向民众绍介在地历史。生长的地方竟然是一个史前文明的一个地方，对啊，然后与有容颜啊。那另外就是可以贡献，就是以前小时候有看过哪边的建筑物啊，或者什么，可以提供老师一些意见。真侪人唔知影伊周边啊就是遗址，因为伊会甲一寡开发行为、一寡农耕行为，这就是成年人才会去拄到的代志。做这个考古的这个推广了后，可能伊就会知影，这可能较有去直接帮助。考古团队除了分享伫埔子牛大湾甲阿母寮遗址找到的文物，嘛甲现场的民众知影遗址可能会出现的物件，希望民众除了认捌考古的工课，嘛会当透过观察认捌故乡的土地。推广这个考古的考古的一寡知识，互阮在地人了解。啊，佮讲到咱牛大湾，佮讲到咱阿母寮。哦，以前咱嘛知咱这边有遗址啦。啊，即摆有咱团队伫遮时阵，互咱在地，互知影讲啊，咱做在地文化，这以后是咱的国家宝藏啦。考古团队表示，嘉义县伫日本时代有记录740多大遗址，但是即马专门管理的只有20几个。目前因的工课就是寻找这20几个有登记的遗址，随时注意降低遗址损害的可能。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镜头来看国际，罗西亚16又搁对乌克兰发射至少76粒飞弹，是开战以来上大的火力，尚无造成9座主要的电力设施损害。乌克兰有一半的国土拢失电。乌克兰的军方搁透露，罗西亚按算伫咧2月搁展开新的攻势。乌克兰第二大城哈尔科夫昨日透早拢无电火，因为电力设施拄啊互俄罗斯飞弹攻击受损，都市内底一半区域电力断去，点头提出备用发电机，民众伫黑暗当中等咧被炸断。俄罗斯伫5透早对乌克兰全境发射至少76粒飞弹，是这回开战以来上猛一摆军事行动，目标差不多当标准基础设施至少4个都市传出灾情，除了哈尔科夫，首都基辅市区也是一片的黑暗。伫乌克兰中部的克里夫洛传出俄军的飞弹拍到面体，造成一名64岁婚姻人甲一对少年翁某死亡，另外还有13人受伤。而俄国强制入入半岛的南部扎波罗热，乌克兰军队也向俄军发动攻势，是要突破俄羅斯的軍事防線。Ми створюємо умови для того, щоб переходити в контрнаступ, систематично знищуємо виявлені цілі і наносимо гниле ураження противнику. 俄軍喺烏克蘭已經較無軍事優勢，為10月開始將目標轉向烏克蘭的能源基礎設施。除了提民眾做盾牌，也趁機會重整軍備。烏克蘭武裝部隊總司令接受英國經濟學人訪問的時陣，透露俄軍真可能喺2月決定來對烏克蘭發動新一波的攻勢。總統澤倫斯基也表示，俄國無欠飛彈，這武器有緣對準烏克蘭。Але, на жаль, є влучання. Терористам потрібна така масовість ракетних нальотів, щоб хоча б частина їхніх ізділій досягала призначених цілей. 西方面國16宣布要繼續資助烏克蘭，歐盟明年計劃提供180億歐元，同時會對俄羅斯進行第9輪的制裁方案。公視新聞張淑芬報道。天氣報你知，做伙來關心今仔日各地頭的溫度。北部地區為7度到11度，中部地區為8度到16度，
南部地区是9度到19度，东部地区8度到15度，外岛地区6度到14度。也有未来3天的气象。感谢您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陈雅纯，祝福您平安顺心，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